去北海岸，我们要去海边嘛。收到了，这个是第2袋，夏日的感觉，就可以转正面镜头。然后我们订的房型是。嗨，整个暑假都没有出去玩，然后这一次的旅行呢，其实是年初的时候就已经先预定的，因为这一家白宫行馆不太好订，所以都要提早预定很久。原本7月要去金门玩，然后那一次因为疫情取消了嘛。9月这一次的旅行，我们就要留在台湾本岛玩，然后这次我们会去北海岸，一样是跟家人同游。那我们就一起来整理吧。这一次要用大行李箱，因为我们要去海边嘛，所以东西会比较多一点。然后准备一个化妆包，还有一个脏衣袋，折一折放进去。这一次是要去海边嘛，那个海边放的是有独立的沙滩，所以可以和大家区隔开来。然后我们有准备了泳衣，还有毛巾。那衣服的话，我有再多带，因为怕夏天在外面玩太热。OK， 大致上先这样子。好，然后我还有准备一些泡面，因为原本饭店是有附早餐还有晚餐的 barbecue， 然后现在因为疫情的关系全部都取消了。然后考量到如果我们要去附近的餐厅吃东西的话，好像也没有开放内用，所以我就自己多带一些食物去。如果肚子饿的话，就在饭店里面吃东西，不然就是在附近再外带一些海鲜啊、餐点之类回饭店吃。疫情下出游真的是。也是改变蛮多的，反正就是安全为主啦。然后我们身心灵也是需要放松一下，因为毕竟辛苦太久了。然后我也蛮想要把握这一次的旅行，可以放松一下心情。终于在出游之前收到了 DJI 寄给我的 Pocket 第2代，而且是新出的白色的，真的是我的菜。那刚好这次出游就可以用这一台来拍，这就是携带很方便啦。那我们一起来开箱吧。它整体比我想象中的还要小巧，哇，像这样子。因为我收到之前，我已经在网络上看到很多 review 开箱的影片，然后知道这个大概是它的全人手把，那本体就这么小只而已。那如果你今天要再加上这一个的话，对，这个应该是想要剥掉，再加上这个也不大只，然后拿手上呢，再拿手上就在外面这样子拍，也比较不会有负担的感觉。这个是第2代，据说就是升级的部分蛮多的。第一就是它的广角，跟第1代比起来，就广角升级了，然后再就是它的麦克风，它这多了4颗麦克风，所以你在收音的话就会比较全面一点。还是要充电，那我先充个电好了。好，我们现在开箱它的配件，这是充电线，然后这是挂在脖子上的，然后还有一个挂在手腕上的，这些小配件都做得很小巧，全部都可以收纳在这个机子里面，外出的话就真的很方便。好，这个呢是可以等一下把它夹在机子上面，然后你可以控制它的 run in run out。那如果你觉得萤幕太小，也可以用手机来充当萤幕，然后有这个 iPhone 的跟这个是一般的接头，所以我要把它换过来，换成这个接头。OK， 再来开机。哦，电源键在这里啦，它电源键在这里。因为我也是第一次玩，哦，好可爱哦！
最近都用这个遮瑕，最近都一直觉得很想咳嗽，然后也没有感冒症状。后来我去看了2次医生，两个医生都说是气管过敏，所以就开了支气管扩张的那种药给我吃。结果那个吃下去就会心悸手抖，所以我现在有点在发抖。那个药的作用还蛮强的，想要乖乖吃药吧，身体赶快好起来。因为你们知道，妈妈生病的话，整个家的作息就会乱掉，好像所有事情大家都要找你。然后如果你不舒服的话，就很想发脾气。再上这块蜜粉，这块蜜粉是之前买的，然后我觉得还蛮好用，但是它就是比较干一点。如果你是干性肌肤的话，上可能会觉得有点太干，但是我觉得它控油效果还不错，就是像我们这样子出去的话，比较不会浮油，然后让你的妆花掉，所以它这样子压一压，定妆效果还不错。然后这一次要带这个无印良品的拼盘，然后上打亮在鼻头的地方这样子画圆，然后再 T 字。还有3根的部位，然后余粉我会在这个两边刷一下，这边就会有亮亮的光泽。无印良品有一块蜜粉，我觉得它是比较亮一点的，所以我会把它上在这里苹果肌，所以笑起来的时候这边就会比较提亮一点，感觉这边就会蓬蓬的一块，看起来就比较年轻一点。接下来我要来上眼影，这是之前分享过我在虾皮买的一个韩国平价品牌的眼影，我觉得它颜色很漂亮。然后下面的眼影我想再补一点好了，因为这样比较不容易晕掉。那睫毛夹很重要，平常我在家里会用这一支一样好像也是无印良品的吧。然后外出我用这一支，那这2支都很好用。那如果要我选一个的话，我觉得这一个真的可以夹得很翘，然后也很符合我们东方人的眼型。带相机有一个很棒的地方，它会人脸跟踪。比如说移到这里来，它镜头就会转到这里；然后移到这里来，镜头也会跟着转。所以它这样子很适合一个人在拍摄。腮红一样就是刷一个寂寞心酸的，因为等一下戴口罩。去海边还要戴帽子，所以我就随便扎一个马尾就好。今天的 OOTD 上衣是淘宝买的，夹2件，不过质料就是普通啦。然后裤子是 Puzzle 的，就是之前还蛮多人问我的一个西装裤，然后穿起来很舒服，然后也很修身。穿浅色去海边，感觉上就是比较夏日的感觉。然后背包背一个很简单的肩背包，就是之前疫情期间买的，就是一个很随性的肩背包。然后它其实也有长背带，长背带的话我没有用。给大家看一下整体出去玩的穿搭，很休闲。这台相机就是按穿下之后，它就可以转正面镜头，然后就是拍摄的话，真的还蛮方便的，而且很小巧。好，我带了一件防晒外套，然后还有这种黑胶的雨伞，然后帽子，然后防晒油一定要的，我带最高等级的。有人像卖花的，戴这个花花口罩，跟我一样的。小孩都上车，东西还是很多。老公正在调位置。我老公的是蓝色的，推车预购的话，大概是9月底大家就会收到货了。老公车上有多东西了。吊车啊？对啊，对啊。岔路处继续靠。不要哦，海边。哇，如果不知道。哦。海的味道。哎，我看到这旁边那个时候那个。花莲游戏刚刚，然后我们走下去。啊，我看到那里哦，不见了。有什么？有个螃蟹在石头上走路。好。哪里？那里有一个圆形的小猪。对。没错。我们要去找餐厅吃饭，拿吃海鲜，看到有一些有开放内用的。
发150，一发，他们300，真的假的300。好，先让你吃，我出来再挖，不然你太满了打。龙虾三明治。鱼汤。渔港。英哥，那小英哥鱼在哪里？对，好多只哦，好多哦，超级多，好多鱼啊，从水沟流出来。这个年限我们这白宫行馆到了，我们念了好几年了，都没有来。白宫行程高嘞。哦，2大床啊，还好。他们的厕所灯不知道在哪里，这边有个按摩浴缸，然后干湿分离的。白宫行馆其实已经超级久的，然后据网友分享，就是地板都会有沙子。然后我们订的房型是2大床，这种是家庭房。怎么开门？对啊，哇，很棒哎！外面就是我们自己的沙滩，还不错吧？这里还不错。对，还不错，还不错，有自己的沙滩。哦，有那个水上摩托车哎。哦，沙子。哎 ，hello。Hello。小乖女儿，你都没有叫阿木啊？脚跟用脚跟踩。哦，好滑！好鞋，我的鞋子，好好玩哦，真棒！不要再前进了，过来！小乖，妈妈这里，你这边玩沙就好了，这边玩沙就好，等爸爸来，等爸爸来，玩手机了。小乖来。会冷哦。捡到一个漂浮木。白宫行馆。对，它实际上是这样很喘哦。啊，太累太累。不一样的螃蟹，这好奇怪的螃蟹啊！
看看这个怪螃蟹，哎呀，怎么那么软的感觉？好酷啊！软它的壳的吗？手，它的手不成比例耶。是哦。对吧？来帮你顾着螃蟹啊，螃蟹是你的手下，你要顾着它。谢。哪里？还有贝壳。刚小朋友晚餐之后又跑去沙滩玩了一阵子，然后我们现在准备要睡觉。这样脸胖哎，老公。谁？这样子啊？谁？我这样脸看起来很胖。不会啊，你拖着你不会胖。这边是海滩，小朋友现在在那边玩。天空上面很多老鹰哎，